大家好，我是传平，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，那就是罗佛州首半年的投资额高居全国榜首。在这里我要恭喜罗佛州州大臣、州行政的这个团队以及罗佛州国政，用短短半年的时间就把这个罗佛的经济拉回这个正轨，兑现这个罗佛州州选的竞选承诺，用成绩说话，讲到就是做到。数据显示，今年罗佛州单单首半年所吸引的投资就高达609亿令吉，远远超越过去几年整年的这个表现。例如2019年整年245亿，2020年呢整年是119亿，以及2021年的整年123亿。而且罗佛州的投资额排名也从全国的第六名跃升为全国第一，可以说表现这个优异。罗佛州选民在州选中做出正确其这个明智的这个选择，投选有能力、有愿景，为罗佛带来实际发展和建设的这个国政，也以国政强大的这个委托，让国政州政府能摆脱政局不稳的威胁，以强大、稳定、团结的姿势，全力专注于罗佛州拨乱反正，致力于推动州经济的复苏以及起飞，维护政治及社会的这个安宁，努力的这个提升人民的福利及生活素质。在2018年西蒙执政之前，罗佛州投资额与全国州属比较，多年来一直都在三甲之内，但在西蒙执政后却一落千丈。如今在国政重返执政后，在无需与其他政党联盟组成联合政府的情况之下，排除政党的这个拉扯及恶斗，终于成功把罗佛州的投资额带回全国的第一位。相信在国政的领导下，罗佛州将继续的往正确的方向迈进。如新捷运和高铁等惠民的大型公共交通建设计划呢，预计将回到正轨，并且顺利的展开。马新关系恢复友好，华小建设和华小的这个发展呢，都能顺利的进行。